今天来拆《地怒一战风月》系列的附录箱包，和 Lab 部春天也在家渔夫帽小包。这是个冥盒，这个它就是什么？看到吗？冥盒，我抽了2个，然后还有一个这个也是冥盒，这个也是冥盒。好，黄色跟绿色，好像是绿色，然后我们就想要这2个，但是只要不要是这个说好，还有这个就行。这个就是绿色檀香花露，这味道好重，这应该是可以闻得出这把。哎呀，好香哦！我的天啊，味道超重哎。然后这个很好看，这个可以把它配在那个拉布布上面，我觉得配在上面还挺好看。啊，不行，这味道太重，这味道超重。换一个，一打开可能都是它味道。这个是个黄色叫无极神兽，这个好像蛮多人喜欢这个味道。你看一下啊，闻一下，这有这个 logo， 闻一下，我比较喜欢那个，我比较喜欢这个的味道。这个这2个比起来，我比较喜欢这个味道，这个就还好，但是这个也很好看。这，好，删掉，下来猜我的这个春天。啊，雨竹帽，我春天，真的是，那就是一个冥盒啦，鹿角蕨，这个是封面款。然后其实我是想要再抽一个这个，或者这个跟绿色都行，就是不要什么，不要这个就行了。野餐，这个我就真的要把它描出来用，确实很好看。那这个拉布布的耳朵，神之在荧幕，好了。那么下次再见了。